记得告诉你朋友，我已得到真正自由。自由，痛苦要自由，走全都不留。
时间呢，我们可以尽情的来享受诗歌，享受弟兄姊妹的见证分享。感谢主。好，我们是不是先热情的欢迎我们今天的主讲者，我们陈俊宏弟兄。其实我很早以前就想邀请陈弟兄哦，陈俊弟兄非常谦卑。对，那这中间呢，也经过了很多的过程。对，那我实在是非常的珍赏我们的弟兄哦，他一直是非常竭力的追求主啊，也非常竭力的传福音的一位弟兄。那所以今天我很喜乐能够有这样的机会，能够终于邀请到弟兄来跟我们分享。那我们今天时间非常宝贵，我们就把后面的时间交给我们的弟兄。再次热情的欢迎。非常感谢永章弟兄哈，去年就曾经邀请过我，那时候我觉得我的生命哈，好像还没有成熟到一个地步啊，不敢答应这样的一个邀约哈。去年底永章弟兄再次提出邀请，我想我这一次啊，一定要答应这样的一个护照哈，来事务会所做个人得救的见证。我今天写的这首诗歌啊，我已得到政治自由啊，真的是代表我现在的心境。那一个人要能够讲出自己得到真正自由啊，是多么不容易的一件事情。那我敢这样讲啊，当然我生命当中一定有一些经历啊。我是生长在一个道教家庭里面从小啊，那台湾的传统信仰啊，大概是以道教为主，还不是佛教。那我是在台南长大的啊，台南什么没有啊，庙最多。对，我自己家里有盖庙，家里有盖庙，所以我爸爸他的工作，他是个公务员，就是呢，好像呢从年轻就被这个所谓的省来拣选，就有会啊，会有机师，机师你们应该听得懂啊 ，key 党啊，台湾话，所以我从小就看我们家啊，大排长龙。很多人啊来问事，因为爸爸问事，他从灵界来的那个力量其实蛮强的。就是说你问事啊，要问得准啊，人家才会来嘛，对不对？但是这个问事呢，我爸爸呢，从来不收费的。你知道台湾很多那个坛哈，他问事是要收钱的，而且还收很多钱，借由各种理由啊，什么祭改啊。但是我们家是不收钱的，
但是因为这样子，我爸爸在很年轻，他48岁的时候啊就走了，一场就是很急性的一个中风啊，昏迷了3年就走了。所以呢，从小我那时候大概国2了啊，我对我爸爸这样的一个经历啊，我起了一个很大的疑问，就是说他这样做好像是在帮人啊，表面上是在帮人，为什么会遭受到这样的报应？生命为什么会这么这么早就结束？所以这个从小这个疑问就一直埋在我心里啊。所以我对于这个所谓灵界的这个事情啊，我从小就因为这样，我充满了好奇啊，我从小就很追求，就一直到长大，我追求太多宗教了。道教当然是我从小的就接触的啊，那后来像那个佛教里面的密宗，我也接触的很深啊，很深刻。我也去买偶像，请喇嘛从那个尼泊尔把那个用做成的制作偶像拿回来拜，装饰。对，那个家里也是坛城啊，那个当然每一个宗教都有他们祭拜的一个方式。我也去学特异功能，也去学催眠啊，因为我对灵界是这样好奇啊，所以能够接触到了，我想一想，我大概都接触过。我这个人比较在宗教界上我比较特殊一点，走了很多人哈，没有走过。那我现在到最后啊，我在2017年退休的时候哈，我才去回想说，我是2019年得救的，退休之后我去回想，我因为我是单亲家庭，我太太在12年前肺腺癌啊就走掉了。那我女儿自己啊，在大概17岁高二那年，她自己跑去受洗，那不是在我们中间，她是在新内行大会。那得救之后，她得救之后呢，她过她的基督的生活，我还是过我的追求这个所谓灵界的生活。我们两个是互不侵犯啊，只是那时候他常常跟我讲，他聚会他要服侍，哦，我也不晓得服侍是什么。他说有什么新加坡的牧师来，他要去招待，他就有这些服侍。那到我退休之后，我才去回想说，我女儿她高中到她这个大学毕业到就业，就很成长的过程，其实我没什么参与啊。应该是他一个人长大的，我是在想说他到底是谁带他长大的，我才开始去回想这个问题，思考这样的一个问题。这个时候刚好有一个我们中间的弟兄嘛，跟我传福音啊。那时候退休我刚好有点事，我想说那我就去聚看啊，聚会聚聚看。但是那时候的聚会不是教会的聚会，我是在一个叫做 CBMC， 是一个基督徒的团体，叫做全球工商人基督徒协会，叫他组织去聚会，每个礼拜我都到会。他们的聚会形态呢，就是借由一篇文章，大概是职场上相关的文章啊，然后附一些经文啊，我就这样子去聚会，大概聚了3个月啊，我就越聚越有感觉啊，就跟当时候的会长提出一个要求说，我想去教会看一看。我们那个会长目前是在永和礼拜堂聚会，但是他是在永和啊召会，在我们中间得救的。他就把我介绍到六会所去。我说我要读经啊，我要读经一遍以后啊，我才要看想不想受浸啊。他就把我介绍去，结果去了之后呢，这个六会所是透过福音书房的弟兄安排，就那弟兄就安排了那个李聚会弟兄陪我读圣经，读了3个月，一对一，一个礼拜大概半个小时，读了3个月，我就觉得，哎，这个是我要的。对，后来因为他也就开始辅导我要受浸了，受浸才能够，真正的成为一个基督徒的生活，接受就得救，就2019年得救到现在，大概3月3号满4年，但这4年中间呢，我在2020年啊去参加了壮年班，就得救以后我就正常聚会，不但是正常聚会，我是，周二的
打过聚会，周四的小牌，我到现在都没有落过，从得救到现在。所以，包括各种聚会了，甚至于我得救当年2019年，我也去了美国安娜哈参加那一次的冬季训练。所以这样的一路在教会生活一路走来啊，我觉得神真的非常的恩待我。好，然后中南班毕业以后，我当然现在在六会所，在信息大楼的六会所就开始服事。去年我们是开展那个移民图库啊，大概都会都全力配搭去挨家挨户的叩门。那我发现这个挨家挨户叩门跟我们，当然每个礼拜五晚上的，我们是礼拜五晚上的马路福音啊，这个我大概持久以后，我大概几乎都没有落，就紧紧的跟随召会生活。那挨家挨户传福音这件事情带给我的成长和发现跟马路福音就完全不一样。那个带给我的成长就是，因为你必须挨家挨户啊，必须去叩门，所以一定会被拒绝，一定有敞开的。那一旦敞开，我们生命的奥秘，我们的传讲就有很多机会可以讲。我发现那个传讲生命的奥秘啊，有机会传讲生命的奥秘，是我们生命长大的一个很重要很重要。所以传福音这件事情上，让我个人因为得救，因为觉得自己的生命的改变，当然这个生命的改变我后面还可以提一提的，就是这个改变呢、让我真正得到这个自由之后，实际上真正认为这个福音真的要传给还不知道的人。这个传这个动力一直让我有一个很大的负担。那每一年啊，得救的每一年，我发现主带我的每一个带领的方式都不一样。好像今年，我觉得他又给我一个不一样的负担，可能要带。就当你有负担的时候，我发现一件事情，就是主会把人带到你前面来。哦，这是今年我真正经历发生。我一过那个礼拜天来带一个姊妹得救，我就发现。这个姊妹真的是神带到我前面来的。那就是主当然要得着一个人，要觉醒他的时候，时候到了，你可能就是扮演那个管道。可是当你要很清楚说，那个管道就是神要给你的任务，你不能千万不能够轻轻就把它放过。当你有这个负担的时候，你很清楚主就是要把这个人带给你。那像这样的弟兄的福音朋友，今年我竟然有，目前大概有五个，要等着我去牧养，等着一对一的去带他们，把福音带给他们的人生。所以，当我们真的，我深深觉得说，当我们生命成熟到一个地步，主要用你的时候，他也觉得可以用你这个器皿的时候，他真的会大大的使用。就是我今年刚开始，现在才2月嘛，我真正的一个负担啊。那神为什么要使用你？可能跟我得救这过去四年我的主有紧紧跟随这样的聚会有关了啊。我现在想一想，应该是有关，因为我觉得我还蛮算渴慕，算渴慕。训练这个事情啊，在中南班的训练这个事情啊，为只能做一个分享好了，因为一个基督徒如果有机会去受训练的话，实在是应该要去。训练完之后，整个人跟训练前，我也觉得差异非常的大。我训练完最大的改变是对于这个所谓的牧羊，就是我带德州小羊的牧羊。今天我有一个我带德州小羊，他今天来扶持我，对，就是特地就。我就去年我就开始这样做。但牧养你也知道，我们牧养人其实最大的好处得到最多的还是自己，是这样子。因为我愿意这样做，神，我觉得神也看到了。那今年就想要把人都加给我，所以退休后的生活，我到现在因为
紧紧跟随在教会生活里啊，我跟我以前的职场生活比较起来，或是我还是讲一下职场生活，因为生过小孩，因为这个职场啊，这个我是在金融业里面的证券业工作，是跟金钱有关的，也就是证券啊这些买卖啊这些相关的工作。那这个工作我做了将近30年啊，其实我也看到，不管是客户或是我周遭的同事朋友，在这个市场，不管是有赚到钱还是没赚到钱，我觉得在灵魂这一块上啊，其实是完全是受捆绑的。我坦白讲，那个捆绑啊，绝对是自己完全想象不到，因为你处在那一个环境下，你做那样的工作，你就是必须有这样的付出，因为工作本身就是一种压力，就是所谓的绩效目标你要去达成。可是这个达成呢，除了投资那一面以外，工作压力以外啊，我个人的想法是，金钱这个东西对我们个人的辖制啊，真的是非常的强大。那如果能够，因为信主而把金钱啊看开或看淡啊，但是呢，祝福还是一样的啊。我想只有这个我受浸之后的经历啊，我才真正的感受得到。而且过去在那个市场，你可能目的就是想要追求金钱，可是未必你追求得到，因为工作再努力，未必可以达到你要的工作目标。我们在职场经历过，都有这样的感觉。可是当你真正放下之后呢，你来追求我们这位又真又活的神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你要的他真的都会给你。就我们常常讲说哈。这个你是要先追求神的国和神的义啊，你所求所想的，他都会给你。啊，这句经文哈，只要经历过的，大概都很清楚，是这个是真有其事。啊，今天来了福音朋友，真的我要送给你的格局经文，好好的去经历。如果你还在职场的话啊，当你在职场还很迷惘，还受限于这些工作的环境的压力的时候。你真的要好好去思考这段经文，要不要真的来追求他，要把工作，也就是说把他的事情在职场上当成主业，你的工作当成副业。我这样讲好像有点过分，因为这人在职场是办不到的，因为你有压力嘛，你有来自于上面长官的压力。但是如果我还在职场是基督徒，我能够领会到这句经文，我尝试去把它做到的话，我认为。那个所谓的做得到呢，是指那是一种心境啊，那是一种心境。你如果说我就是把耶稣放第一位，我就是在职场上出来奋斗，我的工作神就会祝福我，你就不用那么一心一意一定要把工作做好。我的意思是这样，你如果是转换这样的心境的话，不但工作做得好，你的福音也传得出去。对，我只要分享这一点，这一点还在，因为在职，毕竟在职场上的朋友还是多数，目前我们接触到的人，真正对退休的人还是不是那么多，所以我今年有一个负担，就是在职场上传福音，刚好永康弟兄就来了这一次的邀请，CBMP 这样的一个组织，就是想强调要在职场上传福音，没错。职场上传福音是有技巧的，我现在在上一个课程，就是教我们如何在职场上传福音，如何有正确的金钱观啊，能够让这些职场上的人，因为职场上的人主要是他的金钱观的话，我认为大部分都是有问题的。对，那如果你的金钱观能够正确，也就是三观嘛，三观里面价值观的金钱。如果正确的话，其实不但在职场上可以活得很好，活得非常的喜乐。如果是基督徒的话，那当然我们借由基督徒这样的一个福音，在职场上把这个观念传出去，我相信应该可以得不少人，应该可以得不少人。所以
所以我今天的分享啊，个人的生命经历啊，就家庭因素造成的啊，对宗教的改变，这位神我接触到了以后，我再去跟过去我接触过的宗教的那些那所谓的神做了一个比较，这个神带给我的心灵上的真正的平安啊，是绝对跟以前不，是真的完全不一样，不一样的。我这四年我的日子啊，跟我过去在职场三十年的日子，我这四年的平安，真的，不管是金钱啊，不管是心理的平安，都跟过去，拼的要死要活，完全不一样。啊，完全不一样。但是作为一个基督徒，我认为有一点很重要，就是你成为一个基督徒的时候，真的要过基督徒生活，不是只是一个受洗的基督徒。这一点也影响，差异非常大。你如果能够真正过一个基督徒的生活，也就是我们所谓的教会生活，你得到了那个平安，我认为才是真正的平安。因为其实我也很多朋友是共会的基督徒，跟我们中间的基督徒，我也去做个比较。我们中间的基督徒，如果你正常过教会生活的，那个平安啊，真的是从天上来的，还是真的东西，真的要过配得过的基督徒生活。如果只是受洗没有过配得过的基督徒生活，我觉得你要有真正的平安，得到真正的自由。我认为还是蛮难的，而不是真的，不是说我先受洗的，我是基督徒的，我就是一个可以享受啊，所有神的祝福，就是我们常常讲的只求福利平安，对，那就跟我以前拜拜一样，我常常讲，我如果是求福利平安，就跟我以前拜拜一样，我就不必要去受洗成为基督徒了，对。所以一个基督徒真正能得到真正的自由，你就是要过配得过基督的生活，你真的要是追求真的过正常的照顾生活，那当你这样过的时候，神自然会来调教我们这个人。我这四年真正有这样的经历，他会自然会来调教你这个人，会来调整你这个人你所有的状态啊，就是我们所谓的生命长大，就是你的更新变化，对，这样的过程过下来啊，不但你的人际关系、你的家庭关系都会变得非常和谐，你会发现怎么突然间这所有的世界都因为这样而改变。我个人真的看得到这一点，竟然改变，因为你这样的改变会吸引更多人过来。我刚才讲就会，所以就会把人啊带到你面前来。那当神把你带到你面前来，你讲出来的话，就跟你之前讲出来的话不一样，就完全不一样。那听到人他的感受，我相信也一定不一样。所以我刚带这个礼拜天带得救的那个姊妹啊，我跟她认识还不到一个月，就借由公完年的第一次的扩大组织会议。组织结束，我请他吃个午餐，跟谈了三个小时。那个三个小时，我相信他应该从我这边得到不少的一些启示。经过他的再过两个组织都在一起跟我们聚会，就在第三个组织的聚会里面得救。所以，当我们有这样的负担，又有这样的话语可以供应给人的时候啊，我才知道什么。真的要使用你，那可能要使用你这个人。当你被使用的时候，我们要大大的承认，大大的接受。我们也清楚，我们这个人来到这个世上的目的是什么。所谓的，因为我刚开始得救的时候，我听这些话我都听不懂，为什么神要使用你？为什么器皿是一个宝贵的器皿，或是卑贱的器皿啊？这些我都不太懂。我到今年才真正的领悟到什么叫做宝贵的器皿，为什么神要使用他，这个过程要把你制造成一个宝贵的器皿。
啊，这个过程他有什么样的训练，他又借有什么方式来训练你。那职场是因为我们在职场是领人家一份薪水了，是要对得起这一份薪水是没错的，我觉得这个样态度是对的啊，只是说你要很清楚说对得起这份薪水的同时啊，你的生命到底在哪里？我们不能只是为了一份薪水，然后这样一天过一天，这样的生命真的太可惜。这太可惜，你要真正来认识神，来追求他，让他来改变你。改变到最后，你就会得到真正的自由。Amen. 对，这个真正的自由，真的，当你完全释放之后啊，你这个人就，也就真的，当你无所求的时候啊，你要什么，就我真的感觉神要补，他就会真的会给你。Amen. 求是求不到的。台湾话叫做哈，人是有两只脚，钱有四只脚。你那怎么追都追不到，对，所以与其这样，还不如来认识神、接触神，来追求他。那不但你当你追到的时候呢，不但是你生命改变了，而且你要的人都有，这个要的。所以人真正的价值，真的我才领悟到，因为我在证券市场好30年，真正价值真的不是在金钱，不是在金钱。是在生命的价值这件事情上，怎么样去实践所谓的生命的价值，这样才能够让自己活出来哈。我们是叫活基督，但是事实上是活你自己，就是基督在我们里面，所以活自己就是在活基督。阿门。对，阿门。阿门。谢谢。感谢主。陈弟兄他今天有帮我们选了几处的经节，那我们也邀请大家一起来读一下哦。那我们这个三章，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标题哈。今天的标题叫"我已得到真正自由"。那在这个底下呢，有一句约翰福音8:32的话，我们一起读一下好吗？你们必认识真理，真理必叫你们得以自由。这句话非常的宝贵哈，这句话呢，曾经带领一位新竹一位弟兄，他叫廖树涛，他以前读台大的时候啊，他是最反对福音的，他说啊，这个信耶稣啊是一件迷信的事情，他是一个追求真理的斗士，所以他就到了这个之后，他台大毕业后，他到了德州大学读书。有一天经过他们学校的行政大楼的时候，他就看到了这句话。他说："这句话写得太棒了！我读了那么多哲学的书啊，没有比这句话更棒的。你们必认识真理，真理必叫你们得以自由。"他就把这句话奉为圭高，归念。他就这样子啊，这个。带着这句话就觉得在这个校园读书真的是太棒了。然后到有一天他到一位就是一个圣徒的家里面去聚会的时候，他无意间发现原来这句话是他最鄙视的耶稣讲，原来这句话是出自于圣经。那弟兄姊妹，我想这句话你们应该也读，那这句话背后的意义是什么呢？他说："你们必认识真理，真理必叫你们得以自由。"他的背后的意思就是，我们是被捆绑的，不然我们为什么需要自由？那这句话的后面，主耶稣他就说："这个凡犯罪的，就是罪的奴仆。"所以，我们是从哪里得自由呢？是从我们的罪得自由。其实人很奇妙，就是这个人呢，从小到大我们要读很多的书，但是有一个书是你不必念你就很行的，就是犯罪这件事情。我想从来也没有一个小孩去上过什么犯罪学校啊，都不需要。但是他一生下来呢，他就懂得什么是嫉妒，
什么是贪心，什么是骄傲，这些呢都从他里头对与生俱来的，对，然后他就可以自由的发挥。这个我想说，这个我们从小到大都有这样的一个经历。那其实我信主也是一样，就是我觉得说立志为善由得我，只是行出来由不得我。所以当我看见圣经上罗马书这样的一句经节的时候，我马上就相信了这一位主耶稣。对，因为他把我这个长久以来的这个困惑就一下就解开了。就是我们每一个人生来就有这样的一个罪性，所以我们理所当然的就是会有许多的罪行。例如说我们也许大罪不犯，但是呢小罪不断。那所以我们每一天这个都会懊悔我们做过的许多的事情。为什么你会懊悔呢？因为这些事情其实认真说起来，你也不是愿意去做这件事，但是呢我们毕竟还是做了，这个话还是出口了，对，我们还是伤到了对方了，或者是我们也被人家所伤了，那这些呢就不断的在我们的生活当中重演。对，所以呢我们今天来到这个聚会，我想我们没有一个人是来这里追求所谓的成功的人生，成功的人生你可以在很多的场合去学习到，但是呢我们今天来这里呢我们要送给大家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圣经到底在讲什么。对，那圣经在讲什么呢？这个我非常的得开启，就是很多人以为说圣经是给我们许多的教训，告诉我们要做什么要做什么，但是呢圣经完全不是告诉人要做什么。那圣经是讲什么？圣经是讲神为你做了什么。对，就是从头到尾这个 我不知道该怎么形容，就是我发现我得救之后真的没有什么事好做。我们在座的很多弟兄姊妹你都参加过好几年的收获小孩，请问一下你来到这里有没有要求过你奉献？我相信每一个人你都是饱饱的空空的来饱饱的回去，灵魂里都很得饱足，你从来没有付出任何一分的努力。其实今天这个就是神他所要做的。对，就是这一位神他为我们做了许多事情，圣经就是这样的一本书告诉我们他为我们做了什么。那为什么他没有讲说你要为他做什么呢？因为你根本没有资格，或者是说你根本也没有能力来为他做什么。对，今天其实很多人他们尽情的在掠夺这个地球的资源，但是其实神就放任人去掠夺这一切。人以为说这一切是我花了努力去得来的，但是其实若是我们真认识这一位神，就会觉得自己的是何等的愚蠢。那接下来我们再邀请大家来读我们后面的经节这边第一处约翰福音三章一到六节我们请男界的读一节，女界的读一节，这样好不好？好，我们先请男界开始。但有一个法利赛人名叫尼哥底母，是犹太人的官，这人夜里来到耶稣那里，对他说：“拉比，我们知道你是从神那里来做教师的，因为你所行的这些神迹，若没有神同在，无人能行。”耶稣回答说：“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人若不重生，就不能见神的国。”哥哥对你说：“人已经老了，如何能重生？岂能再进母腹生出来吗？”耶稣回答说：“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人若不是从水和灵生的，就不能进神的国。”从肉体生的就是肉体，从那灵生的就是灵。最后两节非常的重要，这里主耶稣说：“
人若不是从水和灵生的，就不能进神的国。从肉体生的就是肉体，从灵生的就是灵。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人啊，就是从肉体生的，所以从肉体生的就是肉体。那你怎么样能够脱离这个罪的捆绑呢？主告诉这个尼哥底母说，你必须重生。那尼哥底母他是一个非常优秀的人，这里告诉我们说他是一个法利赛人。法利赛人在犹太人当中是有非常崇高的地位的，那也就是类似他们的律师这样的一种资格，并且他也是犹太人的官，所以他实在 他是一个非常有尊贵身份的一个人。但是呢，他夜里来到耶稣这里，这来问主。其实主耶稣当时候才30出头，这个尼哥底母我相信应该有主耶稣一倍以上啊，如果没有50岁，应该有60岁。但是呢，你看哦，他还肯这样子谦卑的来到主这里，因为他看见了这位主耶稣行了许多的神迹，从他口中出来的这些话呢，是蛮有能力的，所以他就来问主说：“哎，主啊，你的这些教训啊，如果没有神的同在啊，是不可能行得出来的。”对，但是主告诉他说啊：“你若不重生，就不能见神的国。”然后尼哥底母就问主说：“哎，难道我还能够再从母腹里再生一次吗？”那主就告诉他说：“我的意思不是说我们再从母腹里生出来，因为你就算我们再从母腹里生出来，从肉体生的还是肉体。那我们怎么样能够进神的国呢？主说你要重生，必须从水和灵生。这个圣经告诉我们说，我们这个人啊有灵魂体这三个部分。那其实我们一个人在还没有得救之前啊，我们就是追求我们身体的这两个部分，就是我们身体的部分还有我们精神的部分。那今天我们讲一个人，是一个好人，他就是在精神这一方面，他也许有很好的学问，有很高的成就，但是这个人的天花板就是在这里的，就是他只有在两个维度的世界里。但是圣经告诉我们的是，你要进到人最崇高的那个境界，我们中国人讲说人是万物之灵。那这个灵魂啊，它并不是一个东西，灵魂是两件分开的事情。那这个我们人啊，这个神在造我们的时候造了一个很特别的器官，就是我们人的灵。那我们接下来请大家看一下这个第二处罗马书8:2，因为生命之灵的律在基督耶稣里已经释放了我，使我脱离了罪与死的律。阿们。感谢这一节是我们陈弟兄特别选的，因为刚刚在陈弟兄的见证里头，他就特别提到，他从小耳濡目染的对灵界的事物就非常的感兴趣，他自己也有这样的一个追求。但是呢，当他遇见了这位神之后，他就得着了真正的满足。这里讲说，因为生命之灵的律在基督耶稣里已经释放了我，使我脱离了罪与死的律。这个罪与死的律是在我们灵魂体这三部分的哪一部分里面？有没有人知道？这个罪是住在我们的肉体里面的，所以我们的肉体为什么会经历这个老去生病啊，其实就是因为罪住在我们的身体里面。那这个我们人的魂呢，就是我们这一个人的人格。对，就是我们讲说这一个人的人品如何，你不是看他的四肢健不健全，你是看他这个人的精神境界如何。对，我们讲说这个人人品很差，那就是他的精神境界很差。我们讲说这个人非常的让人如沐春风，那代表就是说他所给人的这样的一个感觉。那
这个我们得救之后啊，这个经历了一个事情啊，就是这里讲的生命之灵的律，释放我们脱离罪与死的律。我们知道这个律呢，为什么它叫做律？就是它是不可改变的。比如说我们讲说这个万有引力，你把东西我把它抛开，它就一定会往下掉，它就是一个律。那你要一个人不犯罪呢？这是不可能的。就算说我们得救了，两位弟兄，你会不会犯罪？如果你问我，我也很诚实的要告诉你，我也常常犯罪。这个李弟兄举了这个，他形容一个用一个形容词叫做四大怪杰，就是我们这个人的这个肉体啊，有四个。第一个就是贪，贪心；第二个是情欲，然后第三个就是骄傲；第四个呢就是脾气，贪欲傲气。其实你会发现说，人年纪大了之后就不太喜欢跟别人同一个房间，因为呢，你会发现这四个东西呢，就是它就是越来越鲜明。一个小孩子，你看他就是天真可爱。但是你年纪越大，这四方面呢，这个我不要形容太多。那第三处经节我们再来读，创世纪一章二十六节。神说，我们要按着我们的形象，照着我们的样式造人，使他们管理海里的鱼、空中的鸟、地上的牲畜和全地并地上所爬的一切爬物。这里是讲神是如何造人的，这个人是照着神的形象和样式造的。好，再接着读第四处传道书三章十一节。神造万物，各按其时成为美好，又将永远安置在世人心里。那这里讲说啊，神将永远安置在世人心里。其实你会发现啊，这个我们人生是极其短暂的啊，这个在人类的历史上啊，曾经征服过欧亚非三洲的有两个人，第一位我想大家都不陌生了，就是亚历山大。亚历山大活了几岁？大家知道吗？他34岁就过去了。那他怎么死的呢？根据历史，就是他征服了这个欧亚非三洲之后，他觉得就是人生没有什么可征服的人，所以他其实就是在放纵情欲当中就这样死掉了。对，然后他死之前呢，他告诉他的这个臣子说我死的时候你们要把我的棺材挖两个洞，把我的手伸出这个棺材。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空空的来，我也空空的离开了这个世界。那这个第二位啊，就是这个成吉思汗。那成吉思汗活了几岁？65岁，那比较长一点。那我们中国历史上有一位追求长生不老的皇帝，大家一定知道是谁吗？秦始皇。秦始皇活了几岁呢？你猜？60。他活了49岁。所以在座很多人，你都比划其实吧，还要那个哦，他追求的长生不老，但是他没有长生不老。对，好，那这个我刚刚讲这个意思就是说啊，其实我们人生非常非常的短暂，但是你发现说，在神所造的万物当中啊，只有人会追求永远的事物，而且呢是不分这个你的学问高低，只要你是一个人，你就会追求永远的事物。那人怎么追求永远的事物呢？就是人会寻求敬拜这一位神。所以我们中国人讲举头三尺有神明，中国人实在是一个非常敬畏天的一个民族。对，就是你看我们人生这么短暂，但是我们又追求永远的事物，这是不是很矛盾？但是在传道书这里就告诉我们，这个神将永远放在我们的里面。那既然有永远这件事情，它就不是
这个得不到。那但是呢，如果你用错方法，你就真的你就得不到。就像秦始皇一样，他们都用错了方法。那今天呢，我们就是要把这个方法告诉你。这个写传道书的是这个所罗门王。这个所罗门王曾经教导他的孩子说啊，著书多没有穷尽。后面一句有没有人知道？身体疲乏。弟兄很棒啊，著书多没有穷尽，读书多身体疲倦。所以你千万不要鼓励你的孩子多读书了啊，因为最有智慧的所罗门王他就这样子劝他的孩子。著书都没有全，你就算有十辈子，你都读不完这些书。所以重点绝对不是读书这件事情。那我们再接下来读这个第五处约翰福音一章的一节、三节、十四节。太初有话，话与神同在，话就是神。万物是借着他成的，凡已成的，没有一样是借着他成的。化成了肉体，是他常常不在我们中间，丰丰满满的有恩典有实力，我们也见过他的荣耀，正是从父而来独生子的荣耀。那我们刚前面有读到说啊，这个从肉体生的就是肉体，但是 这里有一句话说啊，化成了肉体，这是很特别很特别的一件事。就是在人类的历史当中呢，曾经有一个人，他虽然是从肉体生的，但是呢，他是化成了肉体。那这里一节，这个约翰福音他说，太初有话，话与神同在，话就是神。其实人类到今天都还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语言这件事情，这是很特别很特别。这个语言是人类所特有的，而且人在五岁以前，你假如没有学讲话，你是一辈子都不会，不可能再讲话的。对，那语言这件事情很特别，那这个圣经上这句话实在是非常非常的特别。他说：“太初有话，话与神同在，话就是神。”那这个李立翁他在这个注解里头写的非常好，他就说：“话就是神的。”说明、解释和彰显，就是神他是看不见的，但是呢，他却具体化在这个话，这话也是看不见的啦、哦、但是我相信大家刚刚听了我讲了那么久、哦、你们大概也能够多多少少认识我这一个人。那假如说我从刚刚一直做到现在我都不讲话、哦、那你们大概很难猜出说我是什么样的一个人。所以呢，这个神是看不见的，它是奥秘的，但是呢，就借着他的话，就是让我们来认识他。对，然后呢，在2000年前啊，这一位是化的神，他来成为一个人。对，那圣经告诉我们，他是由神的圣灵承运的。啊，为什么人这个肉体生的就是肉体呢？因为我们都是从我们的父母所继承的这个生命。但是这位主耶稣他虽然有外面的这一个身体，但是呢他里面是没有罪的。所以他有这样的一个资格能够为我们来做一件事情。那是什么事情呢？我们继续往下。罗马书三章23-24节。因为众人都犯了罪，亏缺了神的荣耀，但因神的恩典，借着在基督耶稣里的救赎，就白白的得称义。那这位主耶稣他为我们做了什么呢？其实就是非常重要，这里讲的他救赎了我们。这个圣经上告诉我们说啊，这个人人都有一死，死后且有审判。我想这个不拘，你可以发现说不管什么样的宗教，人都认识这件事情，就是呢人不可以做坏事，那做的坏事呢，死后是有审判的。我想不拘什么宗教，大家都认识这件事情。那这是真的，照着圣经来讲，人人都有一死，
死后且有审判。那并且这一个，你要怎么能够啊，这个免去这个审判呢？就是借着流血。所以啊，在中国最早的这个《诗经》里面呢，他就有讲到这一个啊，戴罪羔羊。你看这个，我们读旧约啊，你可以发现说，神也是用这个牛羊的血，它是一个预表，不是说牛羊的血能救赎我们，事实上它是一个预表，它只是暂时的啊，成为这个平息。那它是预表，那什么是实际呢？就是这位主耶稣的血，对，唯有主的血，它是没有罪的，所以它能够为我们啊，这个完成这个救赎。那并且这个救赎是很奇妙的，就是其实呢，我们在座的每一位，在神的眼中，我们在2000年前，我们在主耶稣的钉十字架里面，我们也在那一个死里面死的。那你是什么时候这个得救的呢？其实，在神的眼中，你在2000年前，在主耶稣钉死之后的3天后，你也在主的复活里一起复活。只是我们在经历这件事情的时候，是每一个人不一样。比如我是在1989年，我经历了这一个死而复活的这个经历。那怎么样能够说我经历到这个主的死跟复活的这个实际呢？就是借着这个灵。当我们接受主的时候，这位赐灵的基督，他就进到我们的灵里，他就把这一位神他所成功的这一切的实际啊，做到我们的里面来。对，所以我想我们很多弟兄姊妹都能做见证，当我们想发脾气的时候，对，我们只要回到我们的灵里，就马上经历了十字架的杀死，我们就马上的经历了这个主复活的大能。这个我这边也想再分享一次，这个我们曾经邀请过一位许建夫弟兄，他来受过小白见证分享。那许弟兄今年80岁哦，那他是在6年前的时候他信主。那许弟兄他原来是在教育界，他是这个桃园高中的校长退休。大家知道我们今天台湾的这个联考制度，是当年他在政大念研究所的时候，这个国家这个差派他到美国去取经，就是研究美国他们的这个大学制度，然后呢回来台湾之后，他们就设计了台湾的这个大学联考的制度。其实他的一生就贡献在这个教育界那当这个许弟兄退休之后，他就过得非常非常开心的生活。我们曾经去过他家一次，他最开心每天最开心一件事情就是他坐在电脑前面做什么事情呢？下棋。而且这个下棋呢不是跟电脑下棋，是跟这个世界上非常多国家不同的人下棋，就是大家是在网络上对应这样子。他的退休生活过得非常非常的惬意。然后像我们以前的教育部长李焕吧，李焕，对对对，就是有好几位这些教育界的前辈，其实都是他的好朋友。那他们退休后，当然就有很多的时间，大家可以常常的聚在一起。那他也去教会，但他去教会呢，不是去这个，就是寻求认识主。他去教会是去专门跟人家辩论的，就是把人家驳倒，因为他学问很大嘛哦。那这个每个跟他传福音的，就是被他这个讲不下去了这样子。那他就是过了这样的一种生活，直到有一天啊，这个不是说有一天，就是在他后面渐渐的他就。这些当初聚在一起的朋友慢慢的就一个一个的离开了，这个
甚至呢，他说有一个朋友，这个他也觉得非常的痛心啊，就是他其实是自己把自己饿死，就是他这一位教育界的这个长，这个前辈啊，他就是对台湾的这个整个的这个不管是政治也好，教育界啊，他觉得非常的痛心，他就觉得说这个生无可恋，然后呢他就这样子把自己饿死。那当然他们知道这个消息之后，他就非常非常的伤痛，他就开始去思考一件事情，就是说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就是今天我们过得再痛快又如何，就是人终究有一天我们要离开这个世界，那到底我们人生追求的是什么？那感谢主，当他有这样的一个对人生的领悟的时候，他的女儿就是跟他传福音，所以他后来就是因为他家就住在那个忠孝新生站捷运站旁边，他后来就这个每个主日都来聚会，再也不是一会所聚会，然后就是跟我们陈弟兄一样，就是他就每天读圣经，然后呢到有一天他就真的感谢主，他觉得与主相见恨晚，然后他就得救了。有机会大家可以，我们在这个单张里面有这个我们收下来我们这将近十几年来的见证，大家扫描这个 QR code 就可以找到那个网址，输入这个许建夫啊，你就可以看得到他的见证。那我觉得他的见证真的是我相信是很多人人生的一个写照了。那最后我们再读最重要的这个第七处哈，罗马书八章28-30节。还有我们晓得万外有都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就是按他旨意被召的人，因为神所预知的人，他也预定他们活成神儿子的形象，使他儿子在许多弟兄中做长子。他所预定的人又招他们来，所招来的人又称他们为义，所称为义的人又叫他们得荣耀。前面我们在第六处经节那里讲说啊，人犯了罪啊，亏缺了神的荣耀。但是呢，感谢主，借着主他的救赎呢，他恢复了我们的地位，并且他要这个把我们怎么样？做成神儿子的形象，那至终叫我们得荣耀。所以我们至终能够达到神造人的那一个心意，就是我们能够在地上来彰显这一位这个又真又活的神。那这一个呢就是圣经它的内容，这个圣经一点不是叫我们，不是劝人为善，劝人为善是在精神这一个层面的事情，这个神给我们的是一个更高的，就是叫我们进入一个三个维度的人生，就是我们的灵魂体都得着真正的这个满足。那我想这里这个最后一处经文他讲说万有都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所以今天我们其实信主之后，我们要做的很简单的一件事，就是我们只要向他敞开就好。刚刚有提到，就是我们是没有什么资格为神做什么的，因为我们就是个罪人，我们还能为神做什么呢？那第二个呢，我们也没有能力，但是呢，圣经启示这位神呢，第一个名字就是这个创世纪讲的这个神他在希伯来原文就是以罗西，就是 Elohim 的意思，就是信实的大能者。这位神他不仅是信实的，并且他是有大能的。然后他所启示的第二个名字就是这个耶和华。这个广广弟兄他传福音的时候，我想就以这个作为一个总结，广广弟兄传福音他常常提起这个我们
的中国的古圣先贤，第一个是这个代表人物，就当然就是孔子的。那曾经有人问孔子说啊，这个死是什么一回事？那孔子的回答是什么？未知生，焉知死。就是说你都不知道要怎么好好活着的，你还去想死了之后要干什么、所以孔子是一个非常务实的人、他也很诚实，因为他真的不知道死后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那第二个代表人物啊，就是这个老子、这个老子我想大家耳熟能详的一句话就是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那他什么意思呢？就是人的言语可以讲得出来的道理就不是永恒的道理，这个可以叫得出来的名字就不是永远存在的名字。就是我们今天讲凯威弟兄，现在有回应，但是呢五十年后就不知道有没有回应，100年后肯定没有。所以这个名可名非常名。那这个摩西啊，他也曾经问神这句话，说神啊，你叫什么名字？有没有人知道神叫什么名字？是，就是当他问神的时候，神回答说，我的名字叫做 I am。 那如果我们在现场，我们可能问 I am 什么呢？但是神没有下文了、他的名字就叫做 I am、我想你读遍地球上的任何一本书，你也读不出这样的一个名字来。所以我们这位神他真是奇妙。那第三个名字啊，就是这位主耶稣。这个耶稣的意思就是耶和华救主，耶和华救恩，也就是这位我是的神，他来成为我们的救恩。所以刚刚弟兄有讲到说，只要我们愿意向他敞开，我们先寻求神的国和神的义、我们所需要的一切他都要加给我们。昨天我就跟我的太太分享一件事，如果我的孩子天天跟我讲说，爸爸下个月的生活费不要忘记哦，爸爸你我们晚餐怎么办，假如他天天跟我讲这些，你觉得我会怎么样？对，我也太没信心了。我觉得说，哇，我这个做父亲的真是失败，对不对？所以你想想看，弟兄姊妹，如果你天天跟神求这些事情，你觉得我们的天父会作何感想？大家知道我的讲的意思吗？所以为什么主耶稣说，我们所需要的一切，他早就知道了。所以你不用跟他求这一切。对，这一切是主讲说，这一切是外邦人他们所急切寻求的。但是我们是神的儿女，我们不需要跟他求这一切，因为这一切他都一定为你考虑。你是他的儿女，他怎么会不为你考虑呢？所以呢，主说我们要先寻求神的国和神的义，这一切都要加给你。感谢主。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今天的聚会就要停在这边。那我们再次非常谢谢我们今天的弟兄朋友。那我们、也非常希望，其实我们今年呢为什么会改到这个场地、就是我们非常非常的盼望，就是说各未来的弟兄姊妹也好，或是朋友也好，我们都能够好好的来读这一本圣经。对，就是我们有这样的一个盼望，然后并且我们也希望说，在每个月的这个聚会呢，我们能够有更多的彼此的互动。对，这个很抱歉，今天让大家听了我很多的话，其实我是更希望能够听见在座每一位你们想说的话。那我想我们是一点半结束了，就是还有五分钟的时间，不晓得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请教我们的陈弟兄的。我们陈弟兄今天是骑脚踏车来的，跟我们志刚弟兄一样，就是他过的是一个真的是一个非常健康的人生，灵魂体都每天都是
非常的充实。是，你刚刚弟兄这句话讲的真的都没错。我现在我觉得我的灵与魂与身子啊，我觉得都得到什么蛮多的供应啊。聚会正常，运动正常，所以实在是真的很盼望，就是说，不管是还没得救福音朋友，或是已经得救的弟兄姐妹们，我们追求的过程哈，如果真的能够达到灵魂体都真正的自由，那个时候啊，你会发现自己其实你只想做一件事情，就是多为神做一点事情。你就会，就像我刚分享的，今年我都觉得用什么方式在帮神多做一点事情，你心会变成，因为你他给你这么多，不知道怎么报答他，这是一种报恩的心情。对，我分享一下哈，我今天写的其实选了一处经节是罗马书8:22，生命之灵的律啊，在。基督耶稣已经释放了我们脱离了罪死的律哈。刚刚永基跟我讲的律是无法改变的。那当然，我们人哈，得救以前，我们只有善跟恶的律。我们这个人存在的是两种个性，一种就是善，一种就是恶。恶就从刚刚永基跟我讲，我们这个人一生带来就是会说谎，会嫉妒，会发脾气啊。这些都是恶的一种表现。那善呢，就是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种善念，就是想要去帮助人，每个人都有那个叫恻隐之心呢。对，这两种特质在每一个人身上都发挥，都可以发挥得到。可是这两种特质都没办法真正的拯救我们，只有生命之灵的律啊，真正啊进到我们里面。这个生命之灵的律啊，它是一种自动，我们知道它是一种自动，就像电的开关一样，你打开它就自动，电流它自动流动。就是你当你活到那个样态的时候，生命之灵的律，它自然会带着我们这个人走。你根本，我们常说我们就是完全，我们你知道我们要完全敞开、完全依靠了，但是那个不是说常常要去提醒自己的一件事情，而是自动，是自动会带你走。所以。得救跟不得救哈，得救之前就善恶的律，得救之后就是生命之灵的律，它就在我们自己，我们自己中间在流动。这个流动就是神，就是三一神，就是那里带我们所有的心事。当我们活到这样的样子出来的时候，其实我们这个人就是别人看到你就是真正就是一个基督徒，就是人看到你身上有光的时候。真的是很像基督徒。我想我以前活着，就真的在那个其他宗教活着，就是可能就是真正是一个压制的生活，痛苦压制，忧愁，现在全都不留。他也不是信条啊，他不是用要没有什么要我们来遵守啊，不是什么诫命啊，而是真正的一种生命之灵的律。所以我这个经节是来对应我今天写的诗歌啊，生命之灵的律如何从我们这里面涌流出来，而且它是一种爱，一种生命，自然的去影响别人，这样我们就可以影响别人，而且这个我们就出死入生的带我行走，这个人就活出来，然后就已经出死入生了。阿门，对，阿门，感谢各位。好，那我们这个就停在这边，愿神祝福大家。